自己手持的时候有感觉，4K 的录影机身的晃动感觉不会那么的明显，的确是有加分的。这个 Gemini 真的是 Apple 啊，到目前为止真的是连车尾灯都看不到，这真的是很甩不知道几条街的程度了。Pixel 9 Pro XL 就是这样子，眯眯眼。Pixel Pro XL 呢就是的大眼睛。Hello， 瑞奇安妮频道，大家好，我是瑞奇。Pixel 10 Pro XL 呢，使用大概2周左右的时间。等一下呢，我会把我这一阵使用的心得跟一些想法呢，跟大家做一些呈现。会分3个部分跟大家讲。第一个外观跟使用上的感觉。第二个部分的话呢，是针对它的拍照、录影的部分。第3个 Gemini 日常 AI 的使用。最后我自己使用这2周的一个总结哦。对于我们等一下分享的内容有兴趣的话呢，千万不要错过这支影片喽。那就我们一起看下去吧 ，Let's go！我自己本身之前的主力机在使用是 Pixel 8 Pro， 所以从 Pixel 8 Pro 到 Pixel 10 Pro XL 的话呢，我觉得在整体的外观跟质感上面是一个蛮大幅度的一个调整。其实呢，因为从上一代的 Pixel 9 Pro XL 的时候呢，我们也有买，因为我觉得它不管它的边框那个旗舰的感受啊，就比 Pixel 8 Pro 的给我感觉上起来就要再更升级一些。Pixel 9 Pro XL 跟 Pixel 10 Pro XL 有没有什么样大的差异呢？就材质跟外观来讲的话，它其实调整很 minor 啦。我跟大家讲一下它最大的差异在哪里。Look at my eyes， Pixel 9 Pro XL 就是这样子，眯眯眼。Pixel Pro XL 呢就是的大眼睛。懂我就懂。从 Pixel 9 Pro XL 呢跟 Pixel 10 Pro XL 的话呢，2只手机上的差异其实是不太大的，所以如果说你直接看的话呢，其实升级感受是真的还好。比较大的一个感受呢 ，MagSafe 的配件去吸的话呢，只有 Pixel 10系列的机子呢是直接吸得上去的。对于它的配件的一个丰富度啊，就会差别非常的多。因为 Pixel 9 Pro XL 呢，我们也都是有买 MagSafe 的壳的啦，一个就插在原生就有可以使用MagSafe 的配件，一个是还不行的。从 Pixel 8 Pro 升级上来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到它的整个的外观，还有它的设计上的语言呢，越来越趋近于现在市面上所有的旗舰手机哦。使用的感受的话呢，我觉得有一点是让我这一次买 Pixel 10 Pro XL 最满意的部分呢 ，Android 16呢 Material Free Expressive UI 的设计，它整体的语言设计呢，是我历代看到 Android 里面呢最活泼、最生动，个人的自定的风格上面呢是最多变化。整体在里面你在滑动它的动画鲜艳活泼，然后跳动的那个感觉，其实我说真的是历届到现在，我觉得最不无聊，然后最好玩的一代 UI 设计，这点我一定要给 Google 的 UI 团队给个赞。从14、15、16，我觉得真的是到16的 Material Free Expressive 的时候呢，这整个的界面呢非常喜欢的。那我觉得买 Pixel 手机就是有这个好处，因为它所有的更新是保证呢有7年系安全性的升级，主要系统的部分的话呢，至少也会有5年以上的一个升级啊。像这一次的 Material Free Expressive 的话呢，到 Pixel 6 Pro 都还有支援哦，也就是大概5年前的机种，基本上呢都是可以直接更新上去的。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呢，要给 Google 团队呢加鸡腿啊。Pixel 的更新啊，它其实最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它有一个 Pixel Drop， 它的程式是可以分开做更新的。所以其实我在 Gmail、Google Drive 啊，已经有看到这个 Material Free Expressive 的一个影。那不过呢，全部大更新的时候呢，真的是到 Pixel 10 Pro XL 的时候呢才看到。不过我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身为购买新机的优越感呢，也不出才1个礼拜而已，因为9月5号左右的时间吧，这个所有的 Material Free Expressive 的整包的更新啊，就在9月份就全部下班过去了。所以所有的机子基本上只要是 Pixel 6之后的，全部都改成这个新的界面了。所以我就觉得，好吧，买了一个机子，优越感也不过才1个礼拜而已。1个礼拜之后，作为系统大更新，但没关系，至少是可以保证我们未来这支机子在明年的时候，它也可以更新成最新的这个界面哦。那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棒。那不晓得在使用 Pixel 的你是不是也很喜欢这次的界面呢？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我自己本身使用到现在啊，对于 Pixel 系列所有的拍照，我基本上是非常满意的。这一次发表会来讲，它并没有太多的强调在它的相机有做什么样的一些，所以我预期应该在硬体的部分跟上一代来说是没有改变的。后面的这段呢，我就会直接拿我的 Pixel 10 Pro XL， 声音跟影像的部分呢都没有做任何后置，大家先看一下。这整个的画面哦，是使用手机4K 30格的方式去做录影。那现在使用的是主镜头1倍的部分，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颜色，觉得它的状况如何？现在开启了2倍的焦段的录影，然后我站在比较远的地方去录一下我的小朋友，看他们正确的对焦，看一下。
它是数位的卡。现在是用5倍的镜头去做录影，那它是有做 speech enhancement 的。1倍主镜头的录影，怎么办？3分女人那个很 popular， 马上就来这边玩，就被哥哥预约走了。一人一个守护者。爬楼梯有人陪，走路有人陪，就还会牵着他。对啊，刚刚那个哥哥超屌，你看到那个哥哥吗？他说你要在我后面，然后你要手放在我后面，我们一起溜下去，然后扣了下去。他说这是什么以前的抽汽车钥匙的情节，居然在这边真实上演。哎，看，大家一起看，我还会这样搭着，哇！5倍4K 30个的部分的录影，在录影的时候呢，要真的注意一下手抖的状况。我觉得4K 60个录影来说的话，它整体在动作流畅感是没有断裂的。其实基本上蛮适合在小朋友动作比较大的时候，或是想拍摄比较流畅的录影的时候可以使用。测试一下环境里面，如果说是较暗的情况下面，它的运算，这应该是中国的公主，是不是？你是不是要当格格？我觉得 Pixel 10 Pro XL 呢，一样维持了 Pixel 系列的优良传统。在整体的拍照还有在使用上面的话，会让你非常的省心。因为像大家可以看到前面的这些例子嘛，就是我们日常去带小朋友出去玩的时候呢，我们会拍的照片。那不管是你是用它的0.5倍、1倍、数位变焦的2倍，或者是光学变焦的5倍跟10倍，或甚至大家常常看到之前的范例100倍的这些 AI 演算的方式啊，我觉得它在照片照完之后，不管它的 HDR 混合啊，还有照片的整个的鲜艳度跟饱和度、细节啊，得到一张在色彩各方面的调整来说都很漂亮的一个照片哦，这是我觉得这一次摄影上来之后呢，还蛮喜欢的一个地方。影片的部分的话呢，官方有强调说它在主镜头影像的稳定啊，效果能够更好。我自己手持的时候有感觉4K 的录影机身的晃动感觉不会那么的明显，的确是有加分的哦。它的拍起来的色调啦，就一如往常的 Pixel 的感受。为什么我会跟大家这样说呢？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在手机界影片的这一块的话呢，我觉得王者是 Apple 的 iPhone， 它其实在整个拍出来的质感啊，变色彩还原对比，然后它的饱和度来说的话呢，拿 iPhone 16，甚至像这支影片要上片的时候呢，隔2天就会出了 iPhone 17。我觉得它的影片的扎实的程度啊是非常非常好的，甚至很多人可以拿 iPhone 啊直接来拍它的 YouTube 的一些 B-roll 啊，其实都非常非常可靠。那我对于 Pixel 的影片的部分，这也是我自己觉得希望未来 Google 能够加强的地方，就在于它的颜色对比跟饱和度。大家知道吗？你在 Google 上面，你可以用它的影片强化器，就是让你上传到云端之后呢，在云端上面去做运算。这个算完之后，我觉得它成像起来呢是很漂亮的。但是我是要先说，第一个，它必须要上传到云端，然后透过计算。那根据影片的长短度呢，它其实在做后置的程度是不一样。Google 阵营啊跟 Apple 阵营，他们2个算是走2个不一样的一个方向。一个呢是透过用云端的演算，或者是说呢用生成式的演算呢，去算出你现在的照片跟影片的效果怎么样呈现是最好的。而另外一家的 Apple 呢，它本身在当下拍摄的时候，透过它的硬体或它的一些规格上的一些设计，就可以得到很好的影像的影片了。我觉得2个各有它的长处啦，但是呢，我会更希望说未来 Google 的话截取了 Apple 这个优点，我希望它在影片上的本地的一些处理就能够强化跟运算，我觉得会更好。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原因啊，就是因为我发现我的这个影像增强完的内容哦，如果我从手机直接传到我的电脑，因为我是用 MacBook Pro 嘛，它是没有办法透过 QuickTime 或是我的Final Cut Pro， 我的 Compressor 影片转档器啊，是都没有办法吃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这个 Codex 是完全在 Apple 上面是完全都不支援。然后我不论是用任何的方式帮它转码或做一些其他的东西都没有办法，我只可以用 Mac 里面的 VLC 的播放器去播放这个的影片。那我不知道 Windows 的电脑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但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对我来讲剪辑来说就非常的困扰。等于说我刚刚前面的那一段的影片里面呢，都没有任何影片
片强化的内容给大家看到。其实它的影片增强之后的细节是非常非常好的。那我只是希望，不管未来有什么样的方式啊，我是希望说 Google 在直接拍摄出来的时候的感觉，就跟这影片增强是几乎一致的。在发表会的时候，他们请到的知名的乐团，他们拍出来的影片，其实我后来有去比对他们的 MV， 原本的用专业相机拍出来的 MV， 跟用 Pixel 10 Pro 拍出来的 MV 啊，两支影片你看它光影跟细节，当然因为 MV 他们一定会经过一些后置啦、调色，跟你可以仔细看它的影像成像的扎实的能力跟它的感受啊，其实你就会知道说 Pixel 10 Pro 它的大概极限在什么地方。可是你说真的要比较到真的像专业级的程度来说的话呢，这个部分目前我还是会给 Apple 的，不管是 iPhone 16 Pro 或者是今年的 iPhone 17，目前还没有上市，但是我是希望说未来 Google 也可以往这方向去走。我也会希望说，如果它的影片能够扎实的程度跟 iPhone 是都在同个梯队的话呢，那就是真的非常非常棒。好，那再来的话呢，我要跟大家提一下的东西呢，就是 AI 哦。这次的 Pixel 10 Pro 或是 Pixel 10 Pro XL 的话呢，你都会送1年的 Gemini AI Pro 的订阅哦。因为其实去年那个时候它推出这个订阅的时候呢，我那想说它赠送的东西到底有这么强吗？去年到现在那个进步的幅度啊，简直就是大跃进的上去啊。比如说像 Siri 或者说 Google 的 Google Assistant， 最让人诟病的时候，就是因为你必须要懂它什么样的指令。比如说你跟它讲，帮我几点几分设定闹钟，这种很明确的指令的确是可以听得懂的，可是它没有办法像是人一样透过交谈的方式去做理解。觉得 Gemini 最酷的地方是在，就算你打中文、英文混杂的语义在里面，比较像是交谈式的，都可以针对你的语义去做分析、理解之后得到你要的答案。我举个例子哦，你可以，我们10月份的时候全家要出去到日本玩，因为前面的时候一开始要去迪士尼的行程，我大概有安排了。我给 Gemini 那个去理解的东西呢，是什么时候去程的机票，什么时候回程的机票，我们去的人是哪一些成员，比如说几大几小，然后呢，我们什么时候第一天的行程可能是什么时候去迪士尼呢？什么时候在迪士尼玩？然后剩下几天的时候，我预计要去哪些地方？因为我们还有安排嘛，去哪些地方，吃哪些餐厅，请他帮我把剩下这些还没有安排的，帮我规划这些东西的行程。而且我也跟他讲我住在哪，他就透过他的前面这一段文字100-200个字里面的文字的叙述，去生成后面的行程，甚至连探黑都帮你做好，我觉得超酷的。我觉得每个人我们在做任何的工作或做任何事情的时候呢，我们都会当下专注 focus 在这件事情上面的时候，其实是才会高效。但是我发现，比如说我刚刚讲为什么讲那个旅游的例子哦，大家有没有一个情况，就是说你可能现在当下在工作的时候，其实也是很忙。可大家知道，规划行程跟旅游这件事情是很耗脑，而且很耗精神的。你必须要专注说，哦，几点到几分的时候啊，老婆说她想吃什么餐厅，然后等等这个时间如果排到了之后呢，接下来我要做什么事情，或这个景点到几点的时候它要关门，我必须几点的之前也要进去里面。其实我们都要交叉比对很多不同的资料，但我觉得你把这些东西的资料先当下看过的时候，你是不是都会习惯把这个网址先存起来？如果你把这样的一个动作的步骤，把它存起来的网址，把它列起来之后，你透过把你的情况描述清楚，把网址跟一些你要去的地方，甚至 Google 地图的连结丢给他之后，它就会根据你刚刚前面已经做到这件事情，只是你还没有去统整跟归纳的时候呢，这件事情在 Gemini 上面做的就会非常的好。这就是我觉得非常非常值得去使用这个 AI 的一个地方。我还在忙我现在当下的一些事情，当下事情忙完，你总是会有一个5分钟、10分钟，会要去让自己休息、转换一下前进的时间。本来那份工作好不容易做完了之后，你要专心的再去做这个行程规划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直接跳过来，先看 Gemini 给你的所有的整理跟资料。Gemini 扮演的就很像是你的数位小助理哦，而这个小助理呢，他不会抱怨哦，那你甚至可以针对他给你的东西内容呢，继续输入，跟他做个对话，去请他帮你修改完到你要的东西好为止哦。所以我觉得呢 ，Gemini 真的非常的实用，而且它可以用的东西是包山包海，包含像是图片的生成啦，就是行程规划跟安排嘛 ，Google 表单的表格分析，甚至你连账单给他都看得懂。从去年到今年的时候呢，所有的功能不断的包山包海这样扩增出去之后呢，经由大神啊，不断的透过这些 AI 的工具啊，增加他们生产力，或是创造出更多更好的内容出来。觉得我也是在这条路的学习的路上，所以像我大部分在做这些东西的输入都是在电脑上面输入的，这些东西都是放在我自己的 Google Drive 的云端，我的手机登去 Gemini APP 的时候都看得到所有的搜寻结果，这会让我非常的放心。我在电脑上的时候，我只要有我的 Chrome 浏览器跟网页，我就可以完成我跟 Gemini 之间的互动跟对话，而这些东西透过我的 Google 账号，全部都可以直接同步到我手机里面去，我的手机也可以交互的根据之前的结果再帮他输入这些东西内容，那所有的东西
都会存在我的 Gemini 账号里面去，而且越问越多，它会据你个人的个人的需要去做微调。我其实觉得 Gemini 真的很猛啊，这个 Gemini 真的是 Apple 啊，到目前为止真的是连车尾灯都看不到，这真的是很甩不知道几条街的程度了。我觉得真的要给 Google 的这个 Gemini 啊，就是超大的赞。那不晓得在荧幕面前的你啊，你有没有使用 Gemini 的经验呢？好，那也欢迎大家分享一下你用 Gemini 最常做什么样的事情啊，或一些内容。如果说你本身自己使用的部分呢是 Pixel A Pro 之前的系列的话呢，我觉得今年打算升级手机的，那你也喜欢 Pixel 的这个生态系的话，不要犹豫，可以直接购买了 Pixel 10 Pro 或 Pixel 10 Pro XL。除了这东西之外呢，如果说你是使用 Pixel 9 Pro 或 Pixel 9 Pro XL 的用户的话，你要不要去做一个更新呢？我个人觉得也许可以再等等，因为毕竟这两只如果说在相机或者是在它的影像的部分，我觉得没有一个很大幅度的跃进的时候，再加上它的外形它的整体的设计语言都差不多一样的话，我觉得其实你不一定要考虑在今年的时候直接去做升级。那也许的话，因为大家都知道说这一次的 Tensor G5 嘛，它的整体的效能进步的幅度呢，其实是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大的幅度。主要的部分就是在效能部分做了一个些许的调整。那在散热的部分呢，在这一代的话有一个比较大的更新，然后有支援磁吸的配件，我觉得这是跟前一代之间的最大一个差异。AI 的体验的部分的话呢，官方标榜是快60%啦。但因为我自己本身使用的时候呢，我基本上下指令跟运算的时候呢，都是在我自己的 MacBook 就是 Pro 比较多的手机比较负责就是看东西，我很少直接让我的手机当地的本地就直接做完它的 Deep Research 的运算哦。大部分你在使用手机的时候呢，社群软体啊，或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内容的话呢，基本上不管手机用起来都差不多。Pixel 10 Pro 的系列里面的话，它的记忆体到达16G 哦，它已经有留够多的记忆体呢，是给 AI 去做运算的。使用所有的程式的，它也不会让你觉得会有卡顿，让你觉得说好像手机用久啊，会觉得效能变得不好的一个情况。Pixel 10 Pro XL 呢，真的就是在日常生活中使用啊，它的体验绝对是没有问题的一个手机。Pixel 10 Pro XL 它有没有什么缺点，或是未来说期待它能够更加的进步？那第一个就是游戏性能啦。如果说大家对于就是想要玩游戏的话来讲的话，Pixel 目前我还是不会是优先推荐的手机哦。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我自己更希望说它能够针对呢，在拍影片的成像的画质呢，能够得到一个更大幅度的一个提升，就是拍完之后可以进去剪辑软体的版本啊。那不晓得在荧幕面前的人是不是目前的时候已经打算要买 Pixel 10 Pro 这个系列呢？还是有考虑 iPhone 17的这个系列呢？这一支影片上的时候呢，应该 iPhone 17 Pro 的已经快要开始开卖了哦。那我可能会去找我自己的朋友，然后呢去玩一下它的 iPhone 17 Pro， 也会再拍一支影片跟大家聊聊我自己的一些真实的感受。石瑞奇，一位热爱科技的双宝爸，那这部影片就到这边喽，谢谢大家，拜拜。今天刚好来松烟啊，这边真的是令我非常怀念的地方。为什么呢？跟大家说一下，我就在这边认识安妮的。如果我没有来这边逛的话呢，我两个小宝贝可能也不会出现，我今天也不会结婚了，就不会成为双宝爸喽。